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镜片600度。我手上拿的这个是一个苹果的插头，看上去它不是原装的，其实它就不是原装的啊。它是一个5颗料，数一下，1、2、3、4、5，5颗料就是5个电子元件的意思啊。我可以这样的理解。我不知道 C100里面称为几颗料，C100里面大概有30-40个零件嘛，那就称它30个料吧。这个方案应用比较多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很多的数据线用的基本上都是这种方案啊。这种方案比较便宜，一个插头的话也就2毛多吧，成本差不多。很多像一些朋友跟我说，1元2条，2元3条，3元4条，10元5条，还带新马泰抽奖那种啊，用的就是这种插头方案。那今天呢，我们来评测一下它这个插头啊到底怎么样。有的时候这个国产的插头的充电电流不一定比原装的差，但是它发热比较严重。所以，如果你想用这种线的话，我建议你使用原装的适配器，也这种原装的适配器，这种苹果的原装插头啊，它电流比较稳定。如果你配山寨的话，可能对手机有点影响，而且会带来一些安全隐患。那接下来我们在显微镜看一下它的结构。好，这个山寨的闪电头看上去还是非常的漂亮，包括它 PCB 上面都有很清楚的丝印啊，这边也有 PCB 的丝印边吧。原件上面丝印很清晰，3415，一个是 YUY07啊，看上去非常好，电容电阻都焊在上面啊，很好，非常棒。好，我们找了一个苹果原装的数据线啊，把它线给镀上了锡，接下来把线给引线给焊一下。这个引线的焊接顺序呢，跟我们原装的不太相同，所以的话，每一个数据线的插头啊，顺序都不一样。哪怕是原装的，每个不同的厂家、不同的生产厂家制造的也是不一样的，所以的话需要大家去自己辨别一下。最外面焊的是正极啊，这个最外面焊的是正极。那么这个插头紧接着呢焊的就是低负，也就是数据的负极。原装的线是铁氟龙线的表皮啊，所以很耐高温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看正极，数据正啊。我想不会这个数据线这个头子买回来没用就报废了吧？老板答应我是没问题的。好，这就焊好了啊，焊好了，我们来试一下。我们首先插上这个电流表，看有没有待机电流啊？有哎，有0.02的待机电流啊，电流有点不正常。好，没有反应。这个插头证明这个插头是坏的啊。由此可见，如果你的山寨数据线，你的非原装的数据线插上手机没有反应，看到没？并不是这个线的问题，而是这个插头已经坏了。插头损坏也会造成这个插电没有反应，所以你不要纠结你的线是不是断了，线没有断，是插头问题。也提示大家，如果你的线是山寨线的话，非原装线的话也没必要修了，修的意义不大，很便宜的。在网上再买一条。好的，本晚视频就到这里，感谢你的收看，下次节目我们再见，拜拜。